这头小牦牛太倒霉了，刚出生没几天，连路还走不稳，就被雪豹盯上，一口咬中脖子，残忍锁喉，出气多进气少，眼看就要丢掉性命。牦牛妈妈在一旁干着急，她挺起双脚，试图将雪豹挑飞，但饿了好几天的雪豹拼着被戳出几个透明窟窿，也要吃上一口小牛肉。就在这生死攸关的危急时刻，几只藏獒风风火火地赶来了，他们能救出小牦牛吗？青海地区海拔很高，尤其是山区终年被积雪覆盖，不适合动植物生存，只有生命力最顽强的生物才能征服这片地区，例如牦牛。牦牛是一种浑身覆盖着长毛的牛种，成年牦牛体重能突破1000斤，就像是高原上的一辆火坦克。成年后的牦牛几乎没有天敌，它们的一对大脚能粉碎岩石，甚至就连越野汽车都会被轻易掀翻。高原上唯一有可能对牦牛造成威胁的生物就是雪豹，这是一种大型猫